Lexus Hibiscus。假期又来啦 ，Conjo Live TV 今天带大家来到了 Lexus Hibiscus Port Dickson， 度过3天2夜的旅程。我们到了。Lexus Hibiscus 的管理非常严厉，警卫会在门口严格检查每辆进入汽车，之后才可以进入酒店。我们到了，美丽的海滨度假村，我们来啦！第一天，我们抵达了 Lexus Hibiscus。该酒店以其独特的设计和壮观的景观而闻名。酒店提供从大厅前往住宿的载送服务。酒店的住宿区域分布在大片的海滨地带，因此它提供了一个免费的电动车服务，让宾客方便地前往住宿区域。终于抵达了住宿的地方，司机还有要载其他乘客哦。幸好我们提前买好了肯德基。他们来到这边，然后现在我们要 check in， 弟弟去开门。矮小的身体却这样有力，耶，可以了，进去。别墅也配备了现代化的设施。来，带我去别的地方，还有什么地方？带我去。让我们一探究竟，别墅里有什么吧。说这个是什么衣橱？然后 ，OK， 这个是厕所，这一间冲凉房。哦，冲凉房。你们刚才讲这么好的玻璃是透明的，下面是海来的，开心吗 ？Yes。OK， 然后带我去sauna room， 出来。哇，有一个自己的swimming pool哦，等下你们就可以在这边游泳哦。哦，sauna room 在这边，你懂哦？妈妈喜欢sauna哦。耶！等下你们记哦 ，jump， 跳进去游泳池。水别墅是酒店最特别的住宿选择之一，可以欣赏到迷人的海景。来，我们看这里有鱼，他们在看鱼，有鱼看的嘞。第一步 ，private 泳池。1、2、3。啊！我看不到你，看不到你，看不到你。对于年龄较小的宝宝来说，潜水区是最安全的游泳区域。监督和指导孩子跳水的动作，以确保孩子在游泳中得到最好的体验和保护。第二步，沙滩。现在我们去沙滩玩一下，给小孩子玩一下。你看，还有一个迷你方块，好可爱嘞！在美丽的海滩上，还有提供各种沙滩娱乐设施，以满足大众的需求。你要看奶奶妈咪，我来看到的时候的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宝宝笑了。小可爱 ，baby， 来，帽子推高一点点。那狗狗他们在玩沙了啦，来到沙滩这边了。接下来接近傍晚时刻，我们便到了 Port Dickson 沙滩看日落。在沙滩上观赏日落是一个非常美丽的体验。Hello， 弟弟，可以开始黑了，就这样领啊。第三步，晚餐。晚上很快就降临了，大人小孩都开始饿了，于是便带着消耗完体力的孩子到网络推荐的美食餐厅用餐。只需联系前台或预定接送服务，便可乘坐酒店的电动车前往目的地。九里乡海鲜村是 PD 著名的海鲜餐厅。由于这间餐厅是在波德申港沿海公路旁边，所以海鲜非常新鲜，价格也非常合理。除了螃蟹之外，还供应其他品种的新鲜海鲜，如蛤蜊、鳕鱼、鱿鱼、鱼以及虾等。总的来说，餐厅提供许多令人满意的舒适食品，食物质量很高，价格也比较实惠。如果您想在波德申吃新鲜的海鲜，强烈推荐。第二天的晚餐还是在九里乡海鲜村哦。Day 2。第四步，露天游乐场。第二天一早，便带孩子到游乐场游玩，大家一起呼吸新鲜空气和做运动。渐渐地开启充实的一天。酒店拥有一个宽敞的露天游乐场，提供各种各样的娱乐设施和活动，适合儿童和成人。哇，2
个高高再上来。猪脚车玩，还有这些 activity。哦，玩大 bubble， 可以带孩子来这里玩。儿童游乐区、休闲区、游泳池。晚上7点，游泳池区域会关闭哦。第5步沙滩活动。酒店附近的沙滩是一个很好的地方，可以让孩子尽情玩耍和享受海滩度假的乐趣。带上沙桶、沙铲等玩具，可以让孩子在沙滩上挖沙、堆沙、玩耍。这不仅可以提高孩子的动手能力和想象力，还能让他们与家人互动，共度美好时光。在沙滩上堆沙堡是一个有趣的活动，可以让孩子在玩耍中锻炼动手能力和创造力。最后，不要忘记拍照留念哦。在沙滩上放风筝是一个很好的户外活动，特别是在天气晴朗、海风温和的日子里，感受海风和阳光的温暖，留下美好的回忆。第6步早上游泳时间。这次的旅行真是太棒了！如果您正在寻找一个放松身心的度假胜地，强烈推荐 Lexis Hibiscus Port Dickson 酒店。下次再见！记得喜欢我们的话，关注、订阅、点赞哦！拜拜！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